上一幕好像就是我们在上海吃大闸蟹，对，然后下一幕就是你跟别人有绯闻。钟宪找徐怀钰抢新欢，全 kid 复合得靠这招。他们快有看头。宪哥当嘉宾，宪哥已经有请完别人，也没请我，所以我也不会请。而且新线索也不是我呀。徐怀钰五月将举行复出演唱会，13日上线歌节目宣传。Yuki 两年前曾巨录综艺玩很大，传出有心结，这回来上线歌节目，难道已尽弃前嫌？我们两个都快30年的老朋友，怎么会沟通上有问题？因为徐怀钰跟谁沟通都有问题。因为我能忍受。你哪能忍受我啊？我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如果你能忍受我的话，怎么会有新线找出现？要不然你嫁给我啊！连续拍了几个月，只拍到接狗。对啦，对啊，接狗不容易。对，然后其实就是对不对？狗友啦，狗友。实在话，狗友是好听啦。其实两个人也就是一二三，慈悲心。哦嘿，你好像在楼梯头讲是哥呢，哥呢呢啦，哥呢呢啦。因为我一个月大概有20天，狗都要托人家养。现在搞得人家病狗没有妈妈，变成我就很辛苦，每天都把它抱过来这边，啊，它那个小泡疹永远都湿湿的。需要关心的还有前阵子失恋孤僻的 Kid。讲开了，讲开，我们马来西亚就4天，把他那个讲了一顿。我说 Kid， 你是一个非常不专业的艺人，要不然你今天就回来。我说你要更坚强，人家小恩觉得说，哎，你好像有所改变，那一样的那个帅度，对不对？人家还会觉得说，嗯，这个男人不能放弃。你有看过哪一个去跪去趴去求自残，然后人家回头的吗？神经病，不可能嘛！你要坚强一点，像我很坚强，哎，陆陆续续都回来。